黄金雨。很少落叶乔木的叶像阿伯勒那样耐老，到了五月还在枝上，虽已显出褐色叶脉，叶面处处麻点斑斑，仿佛认知的布，而密叶之间垂挂的果又似久炼的钢，像武家修兵的双节棍，直到过了中旬才少少的每日落一点。何时开花，看那一束焦老皮相，令人不敢期待，却又好奇的想盯住那一瞬间。风来了，地面的枯叶之间落下一半鲜黄，抬头看似有花影，梢头上叶已落光，秃枝丫里一簇三五枝七八条，绿色花苞渐层大小，早开得如晨星，稀零点缀。气温升到30度，大树开始换衫，从高处往下褪，新嫩柔条间飘过清凉。至于花，从顶梢开始慢慢向下蓬勃，一簇簇仿佛向蓝天借了火，同时点燃的仙女棒炽烈地向外爆发，终于满树花黄叶嫩，风来花瓣如新雨翻飞，落在满地枯叶老果之间。那些老果坠地后便断裂，裂壳里密密叠叠数百枚上千枚带翼的种子，像邮差包裹里待发的明信片，要随风飘随水流向远方去。年轻的女孩带着相机到湖边，找到最丰硕饱满的鲜黄，花越开越盛，枝越来越垂，蜂蝶萦绕，每日不同每日来照，直到落瓣纷纷，绿枝昂首追向日光，蝉声紧锣密鼓迎接盛夏。